你是谁？你怎么会有天绘法杖？这法杖是你的一位老朋友给我的。那只胖熊猫，哼，阿宝脑子再不好，也不会心甘情愿把老乌龟的法杖交给你这种货色。谁说他是心甘情愿的？熊猫，老乌龟瞎了眼才会选你当神龙大侠。可到今天，我才真的体会到他到底有多瞎。哇，大龙，我一定会拿回法杖，把你的功夫还给你，然后把你们全部送回灵界，等着瞧。你在我眼里早就信誉扫地了。看来老乌龟还不算瞎得太彻底，你多少还有点可取之处。你夸得我脸都红了。